再来看到强台来袭，首当其冲的东部地区，在台九线苏花公路以及台八线的中横公路，昨天下午三点以后已经禁止通行。直升机在花莲七星潭的海上不断来回搜寻，由于强烈台风尼伯特逼近，长浪一波波不断涌现，让救生艇无法出动，大大提升了救援的难度。经过一个小时的搜寻，终于找到落海的男子，赶紧将他送医。而台风来临之前的天气，虽然花莲白天还没有出现强劲的风雨，但是台九线苏花公路以及台八线中横公路下午三点后完全封闭。不少驾驶人看到路口被封闭，才知道此路不通，只能无奈回头。我有猜可能会，但是不知道这么早，因为现在还没有风雨。我跟你讲哦，我跟长洲子走好啦。不行不行，啊我哦外事啦，我日日不来，日不来，人家两个一直不来呢。不行啦。啊，主要是要看车，我无看要去啊。等台风过后啊，再去。有人配合，也有人想办法要管制人员通融一下，不过为了人身安全第一，没有任何特权。另外还有荣光社区里的居民，老老少少提着大包小包的行李，一一坐上军用卡车，先前往安全的地方比较要紧。因为都要撤村嘛，这一次又比较严重，所以就提早回来。是是是，目前是到那个圣安公司九位啊，其他的都有的等下班，剩下几户而已，等孩子下班都会自行离去。因为这里地势低洼又靠近海边，如果凌晨台风登陆，海浪席卷上岸，全社区有可能会变成汪洋一片，因此要求150多位住户今天入夜之前必须要全数撤离。记者花莲综合报道。